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肺脏是我们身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呼吸器官，肺脏的主要功能是过滤气体，为身体获取氧气，保障各个器官对氧气的需求。其实人的肺脏是比较脆弱的，如果平时存在一些不良的行为习惯，都可能会导致肺脏健康出现异常。研究数据显示，近几年患肺脏疾病的人越来越多。如果完全受损之后，是无法再生新的正常肺组织的，不能维持人体正常的呼吸功能。所以我们平时一定要注意我们的肺部保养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的食疗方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白萝卜，中医认为白萝卜色白属金，对应五脏中的肺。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矿物质元素等物质，对肺结核的患者是有一定好处的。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， 维生素 A 可以维持呼吸道上皮黏膜的正常功能，防止呼吸道上皮细胞发生功能异常，对于肺结核的患者是有一定好处的。且白萝卜中还含有大量的水分、维生素等物质，这些物质可以稀释肺中的粘液、痰液等多种物质，对清肺润肺有一定的好处。萝卜中含有一种物质叫芥子油，这种物质能够促进肠胃蠕动，帮助消化。消化不良便秘者吃萝卜有不错的消食通便功效，热渴者吃些萝卜能有效的止咳。具体做法是取一个玻璃瓶，倒入半杯的糖水，然后倒入切好的萝卜丝，隔天就有白萝卜汁。萝卜含有丰富的淀粉酶、维生素和微量元素，能够帮助身体吸收营养，提高身体免疫力，提高我们的抗病能力。这里萝卜用半个就可以了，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接着我们再准备一个梨，加入清水把梨打湿，再加入食盐把梨搓洗干净。梨皮我们是不用去掉的，很多朋友吃梨时总喜欢把梨皮去掉，其实这样非常的浪费。梨皮也具有非常高的营养价值，梨皮可以清心润肺的功效，同时还可以降火。如果由于长期的抽烟，或者是呼吸道受到细菌的感染所引起的肺部疾病，可经常选这种梨皮泡水喝的方式，不但可以生津止渴，而且还可以止咳化痰。梨子富含水分，偏凉性，味道甘甜又带有一丝酸味，可以生津止渴、清热化痰，对治疗便秘有一定的作用。梨中多种维生素、矿物质及黄酮类抗氧化物质，可以改善呼吸系统的功能，保护肺脏免受空气中灰尘的影响，起到养生保健的作用。流行病学调查也发现，梨在促进肺部健康方面有着不错的表现。梨含有较多的膳食纤维，能够促进胃肠的蠕动，在促进体内有害物质排出的同时，也能有效预防便秘的发生。尤其是对一些经常使用快餐、烧烤食物的人来讲，如果在饭后吃个梨或者是喝杯梨汁，能够使由食物产生的有害物质快速排出体外，减轻有毒有害物质对人体的伤害。由于梨中含有较多的糖类和维生素，都是肝脏喜欢的营养素，同时又不含有加重肝脏负担的成分，所以梨可以在一定程度上起到保护肝脏的作用，缓解酒精对肝脏造成的伤害，所以对一些肝炎、肝硬化患者来讲也特别适合食用。清洗干净的梨，去掉梨核切成小块就可以了，切好之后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8克的干陈皮，陈皮水具有健脾开胃的功效，其中含有特殊芳香，能改善食欲，促进消化液分泌，增强肠道功能，缓解食欲不振、食少、吐泻等症状。其次，陈皮泡水喝可以起到燥湿化痰的作用，能够去除体内的湿气，促进痰液排出，对于咳嗽痰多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陈皮有助消化，陈皮里面含有类柠檬苦素、维生素 B 和 C、挥发油、陈皮带等成分，对我们的身体有促进消化的作用，并可增强食欲。洗干净之后，将它控水捞出，放入碗中备用。
接下来准备一口锅，把陈皮放进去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开大火把陈皮煮上15分钟，把陈皮的营养煮出来。时间到之后，现在可以看到里面的汤颜色已经变深了，陈皮的营养物质也完全融入到了汤中。用肉勺先把陈皮全部给它捞出来，捞出来之后就可以不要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把白萝卜和梨一起倒进来，用勺子搅拌一下，把食材搅拌均匀，盖上盖子，用中火煮上25分钟，把食材都煮至软烂。25分钟之后，再加入少许的冰糖，用勺子搅拌均匀。冰糖对于化痰止咳也是非常好的。如果平时痰多、痰粘稠、咳嗽等症状，还有喉咙不舒服，可以适当的吃一些冰糖。冰糖还可以清理身体里面长期累积的毒素，增进身体的健康，消除体内的有害物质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底下留言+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最后再加入几个枸杞，枸杞一定要最后再加入，否则会流失它的营养物质。再继续煮上2分钟左右。2分钟之后，时间到就可以关火了，像这样就可以装入碗中了。趁热饮用效果会更佳。白萝卜、陈皮、雪梨煮水具有润肺止咳、理气化痰的功效，通常用于治疗干咳、喉咙干燥和口干等症状。肺结核患者可以长期使用，因为肺结核患者缺乏肺阴，通常表现为干咳和痰少的症状。此外，有长期吸烟史的患者也可以长期使用。白萝卜、陈皮、雪梨煮水具有理气功能。如果家中有抵抗力差的，不妨这样经常煮一碗萝卜水喝，效果是很不错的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请收藏起来吧，可以分享给身边的朋友看看，让更多的朋友受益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